朋友，大家好，大家晚安，欢迎收看二月二十三号星期四为您播出的《新台湾加油》，我是徐桂雅。前两天有一份报纸哦，一踢开一看有半版的广告哦，真的把我吓一跳。它的内容是寻人启事，那要找人而且还是花大钱登半版广告，那一定是很重要很重要的人，要不然呢，就背后可能是有什么刻骨铭心的故事吧。结果呢，这个寻人启事写的是他要找谁，他要找花莲徐祯卫县长，你在哪里？为什么不来议会来说明呢？这个署名是花莲县议会。花莲现任的议长张俊，他本来是国民党籍，但是呢，他点名花莲王卡住他，本来是不让他连任议长的。那国民党呢，还另外提了一个议长的人选，后来他是顺利的连任了，但是呢，他就退党了，他把国民党给休了。花莲的府会关系恶斗进一步的台面化，而在议长投票的前夕，传出来是说，有县议员他叫做周俊佑，疑似呢是被天道盟同心会的这个黑衣人把他绑走了啊！绑走要干嘛呢？把他软禁在饭店里面4天，到投票的那一天才放人。那当然是要影响议长的选举。花莲的政治生态看起来怎么这么样的黑影幢幢呢？至于南投，南投他的政商之间又是如何的鱼帮水，水帮鱼吗？我们来看绿营猛攻林明真他这个豪宅的疑云。那一开始说奇怪，怎么有人买房子花多少钱会讲不清楚，而且呢，也没有人会说，我储备我。我是说实价登录多少钱，怎么看都觉得这个是不是话中有话。那进一步呢，前处转会的副研究员吴佩蓉呢，他就顺藤摸瓜，摸着摸着就发现说，林明真说他是先买了这块地，然后呢就委托建商，这块帮我去，他觉得这个说法怪怪的，然后他仔细去查了这块地历年的一个地景的变化，从本来是一个荒地上面有树木啊等等，然后后来有被整地再搭起了围篱准备要盖，他推估呢建商应该是早就已经圈好地了，准备要盖房子。那林明真他买地的对象会不会就是跟建商买的呢？那为什么建商会愿意说啊，我不得买你，还是安娜让这个房子盖起来？可是呢，价格来讲对林明真来讲相对的是一个优惠，那这样的政商关系当然值得好好的监督跟了解。而林明真他县长任内有6年，他去了中国几次你知道吗？84道，哇，这样的频率换算等于一个月去一次，说坦白的比桂雅回台南回娘家还要频繁呢。那林明真他到底去中国都在做些什么呢？说到中国这几天我们台湾当然是蛋有，可是呢有人在炒作，所以呢就形成好像啊嗲嗲没没能有这样的缺蛋的危机。中国国台办插几卡，他们说台湾现在的这个蛋一颗 kili 咋抠，而且呢在 PTT 上面也发现说有网军起码就有208个账号，他们协力作战，几乎就是用类似这样的文字想要在鸡蛋议题上面再带一个风向，要把事情炒大。好，配合造谣的呢，我们再来看一个部分是国民党的前立委蔡正元，他是故意引述美国一位广播电台的主持人 Nixon 他说呢拜登有一个毁台计划，结果 Podcast 的这个主持人百灵果的主持人叫凯莉，他就去查了，哇，你说美国的这个朱麒麟在凯莉的认知公信力等于是什么，等于像谁，他举了一个例子，他说是美国版的秋意，哇，这样一讲大家是不是有 get 到那个的意思了。蔡正元今天还有一些反击的说法，他的反击有力道吗？稍后我们来看。先来介绍今天的来宾，首先欢迎的是资深媒体人王瑞德。桂雅好，大家好。再来欢迎民进党立委苏巧慧。桂雅好，大家晚安。还欢迎政治财经评论员许维智。桂雅别路大家好。好，左手边我们来欢迎两岸政策协会研究员张宇韶，宇韶老师。桂雅好，大家晚安。还有国民党的发言人萧敬言。桂雅好，大家晚安。接着欢迎民进党新北市议员卓冠廷。桂雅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好，稍后我们跟蛋相关的议题，我们今天特别请来的是财经专家林昌兴，他也会加入讨论。我们来看蓝营从上到下 duck 来 duck 去，有好几个层次立委初选的这一块呢，徐小新斗费鸿泰，秦慧珠帮老费出头，那变成是双输的婆媳大战。那今天你看到的是费鸿泰呢，他也加入战局，说啊，你看我在立法院有多少的战功，哇，你要用你看看我手上有疤痕呐。那初选的这一块总统初选，大人们也都还在斗，不到最后一刻不轻。放弃，但是呢，这一些斗跟我们现在要开始聊的这一个差远了我们要讲说，跟花莲县府还有县议会嘛是大来大去，你看真的是小巫见大巫。我们今天从花莲议长张俊斗县长徐祯卫来开始谈起。张俊这一席议长，哇，有多么的得来不易，传出来说也还有议员呢，在议长投票的前夕，去用白照是怎么一回事？我们一起来看。
站在路口扫街拜票，他是花莲县议员周俊佑。去年底选举顺利连任，不过根据网络媒体报道，传出他在去年花莲议长投票日前，竟然遭到黑衣人掳走。完全没有这个事情啊，因为那时候我记得是选举的时候，选举前，因为很多人在找我们，所以我们就是开车带我小孩子跟我老婆去走走，然后离开这个纷扰啊。我们所知道的是，李正文议员以及周俊佑议员被人家带走，甚至连手机都被控制。根据网络媒体指出，周俊佑在议长投票日前遭到天道盟的黑衣人强押到饭店软禁四天，直到投票日当天才获得释放到议场投票。黑衣人疑似为了操控议长选举，才会强行把周俊佑给掳走。目前花莲检调接获检举，已经分案调查。原本是国民党籍的周俊佑，在去年议长投票时，第一轮把票投给自己，第二轮则把票投给了张俊，因为违反党纪遭到开除党籍，最后由张俊夺得议长宝座。花莲县议会纷扰不断，这回周俊佑被爆出在投票日前遭到软禁，检调也介入要查清楚是否真有黑道介入花莲议长选举。哦，说到这边哈，议长选举居然可能是有黑道介入，代志嘛是真大条哈。那一切的源头呢？其实前几天你就可以看到哈，在自由时报哈，他们的报道就说，哎，花莲县议会登了一个广告哈，那广告的内容是寻人启事啊，管定位白亚底下加暗哥，管定位人哈不快哈，所以徐正伟县长还有副县长你在哪里？他就特别针对说啊，你看我们有这个0918的那个地震，还有泥沙台风等等哈，灾后要一些什么复原等等的经费啊，总是要审一审嘛，那为什么不来说明呢？所以要协寻县长。那现在进一步演变到哈，其实你可以回传看到他们之间的这个不合是怎么样的不合法。就是张俊他呢，本来在选议员的时候不是那么顺利，所以他也不是挂国民党的牌。那到他要在选议长的部分，他本来就是花莲的议长，可是他在选议长的部分啊，又好像不顺某个人的意，所以呢，他就是也很不顺心哈。现在进一步看到的是已经演变到这样哈。林传媒他最近有一些这个黑资料，他们掌握的是有人来了一个检举函，来瑞德哥过来的清稿哈。这个检举函呢，他就说哈，去年12月21，因为25号就是议长的选举嘛，在21号的时候哈，这个是第五选区的一个议员叫做周俊佑，他疑似被天道盟同心会的黑衣人给押走了哈，就关在饭店里头软禁他4天的时间，直到25号哈，因为要宣誓就职了，而且议长也要选举投票了，他才获释。那我想请教哈，以定选举的这个过程里面，国民党有提一个人是吴东升，然后要跟张俊来做 PK 嘛？啊，喜安庄也 N 变到哈，有一个这个议员，然后他也是国民党的议员，然后被掳走，这四天让他好像对外都没有办法联系，是在搞什么？事实上，这所有的恩怨，最近花莲足多代志，刚刚贵雅所讲的那个广告，大概是我们台湾的地方自治史上非常罕见的一个案例，花莲关议会直接登了半版的广告，寻人启事，那直接找徐正伟那个县长跟严新章副县长，你在哪里？花莲，而且他说，诸位乡亲如果有看到徐县长，呼吁赶快徐县长跟议会联系啊。那么花莲县议会随时可以召开临时大会，让重大民生议题尽快通过审议。他故意的，你别敢找他，你知道吧？你别敢找他，就是因为你不会来嘛啊。当然啦，因为徐正伟可能是学侯友宜的啦，因为侯友宜，你问卓冠廷嘛，开临时会他也不来啊。他说依照法律规定，没有规定说我一定要来啊，所以我就不来，我就不愿来，无你是变哪啊？那花莲也是这样。他不必出席啊，那不必出席，我是议长，我是议会啊，我就要协寻你，你不来，对不对哈？讲白了啦，你的预算啊、法案啊卡在我的手上等等啊，你要过你还得看我三分颜色了啊。那么这些事情啊，从登广告开始，我觉得有一连串的不寻常的事情一直在酝酿，为什么呢？今天那么花莲县的议长张俊不是被这个调查局给约谈了嘛，对不对？约谈的理由，后来本来以为说是跟贵雅刚刚讲的那个议员被带走的事情有没有关系？有没有关系嘛？对，结果后来发现不是，是为了这个一笔啊10公顷啊，那个张俊这拟定一公啊，我那公租国有林地啦，但是国有林地因为有个规定说你只能种这个树木啦，啊，那公可能去种一些槟榔嘛，对吧？啊，后来因为继承了，因为一层又一层了嘛，继承的关系啦，所以呢要去你是不是有违法的问题啊？要去了解，哎，公其实是为了这企业嘛，企业哦真。训了一个小时以后，那么就等于说结束就回来了嘛。不过时间太巧合了，为什么呢？因为就在这个时候，刚好网络媒体又传出这个事情又传出什么呢？网络媒体传出的是那个花莲县议会的一个那么国民党本来国民党籍的这个周姓议员呐、啊，然后呢他在选前失踪了4天，
失踪了四天了以后呢，那么他当时说要失踪前要打电话给他曾经当过警察，那么也是花莲县议员的一个这个等于说这个亲戚，说怎么办啊？要可能会有事情要被他带走，要怎么样这之类的啦。所以啊，四天又失踪了嘛，啊，在投票那天才回来嘛。告诉各位，花莲县议会对不对哈？这次投票当议长之选啊，是国民党的重大挫败。为什么呢？第一轮投票的时候，郭明栋好像16张票对吧？哈，那个吴东升16张票好像是最多的，可问题是没过半。对，而且国民党有18席呀、啊。对，然后张俊对不对？哈，张俊呢，他票是比较少的啊，因为没有过半，所以又第二轮的投票。没想到第二轮投票了以后呢，张俊翻盘，他赢过去，越过去一半，他还赢了。赢了以后呢，国民党籍的这个议员呢，还倒戈投给这个张俊嘛，所以议长比张俊走。各位要知道议长哦，啊，我不是那个管市长能够配合的人，会有什么结果？到时候如果开大会的时候，你要请假都要经过议长同意啊，你要知道吗？所以呢，事实上，那么。为什么张俊会有这样的结果？很简单，张俊跟傅昆萁他们夫妻、哦、长期在这个地方，那么被列为两边、哦、比较有这个不是那么友善的、啊，你知道吗？啊，不是那么友善的情况之下，那你当然对这个花莲县长徐正伟他的执政一定会有所掣肘嘛，对吧？哈，不管你干的，不管你顺利嘛，问题是一条啊。屌了，当然这些投票也这些国民党议员拢可以开除党籍。我讲坦白，人家要这样干的时候，要倒戈就不在乎开除党籍了、哦、那么这样干了以后，基本上传出来说啊，这个周姓这个议员呢，那么他后来也回来投了，第一轮投票投给自己，对，第二轮投票投给张俊。张俊哦，啊，代志就大条，为什么呢？因为通常啊。通常如果你要这个投票的话呢，不会希望你第一轮都是投给自己，而不是投给这个等于说啊，那因为它太明显了，你知道吗？所以你投给自己，那你的这个党啊，国民党所执政的这个党啊，你就不会过了，你就不会过半了啊。通常是那希望你按你出力嘛。好，重点不是投给谁，重点是你到底有没有被所谓的天道盟同心会的黑道给压走，软禁四天到饭店、有没有？刮醋鼻哦，昨天没有表态，今天出来否认。当事人说没有这回事，我是开车带老婆小孩出去散散心，因为两边都要我帮忙，所以呢我压力很大，所以我带了小孩子吧哈，然后出去玩了四天呐、啊，七小这样子哈，我很为难呐、啊，但没有黑道绑架我的事。好，就在张俊议长，然后他又被约谈呐、啊，又出了这么多事，之前还登广告对吧哈，跟那个县长杠起来啊，所有的人都会联想到什么？我认为就是要让人家联想到是不是张俊干的，对不对？张俊有意思啊，议长直接出来讲说我们有听到，两个议员出来讲说我们有听到，而且是两个议员很可能被那个等于说本来我们知道只有我们知道只有一个，现在加码啊两位啊、哦，然后呢可能被带走哦，手机也被这个掌控哦，好像弄得好像是我们一样，弄得好像是我做的一样，他就直接把他给抖出来了。好，起码两个哈。号称被押走的都这个等于说否认嘛，但问题是无风不起浪。我相信，虽然两位当事人的议员因可能不想被押在籍啦，我讲坦白的啦，如果真的有把你押走的话，那他们两个一定会心生畏惧嘛，哈、哦。那么真的有这件事情的话，因可能不想被押在籍，某可能讲根本就不是押在籍啦，哈、哦。那难道张俊他们故意说谎吗？哦，那么现在因为牵扯到直接牵扯到所谓天道盟的同心会，跟各位介绍一下。天道盟就是当年因为一清专案，那么一清专案呢，当时为了扫竹联邦的陈其礼跟吴敦呐、啊，结果国民党的政府呢，不能让人家知道说只是为了扫他们，所以干脆把全国的黑道一起扫一扫，哦，所以总共扫了3000多名那个所谓的帮派分子、黑道分子，还有无辜的人士啊、根本不是黑道的人，全部都扫进去。有一位半夜这个等于说在看午夜场电影出来的人，一个人就被扫进去了，扫进去以后。阿德里阿里比亚，阿德提报流氓啊！最后把他安插一个罪名叫逍遥帮帮主，这是一个天大的笑话。哎，为什么？游手好闲，看电影在那乌白见啊，叫逍遥对吧？逍遥帮的帮主，你知道吗？这个就是后来为什么我们台湾的司法丢人现眼，都未经审判给人家关了4年，然后最后一清专案这些人全部平反成功的原因。当时为了在监狱里面，在这个等于说那个执训总队啊，被管训队里面呢，为了对抗势力比较庞大，因为还是竹联帮他们这些比较大嘛，所以本省的各头老大以前都是分崩离析啊，拢歪拢我是多我是多
歪，你是多歪安内啦哈。最后他们决定大家一起结盟，所以这是天道盟的由来。但天道盟跟四海帮主、海帮、竹联帮这些外省卦是不一样的，它是以本省卦黑道为主，所以引起加盟性质。一虽然有一个盟主，但问题是以每个会为主。今天被卷进去的这个会叫做天道盟的同心会，同心会的创会会长就是非常道上赫赫有名的欧贵多埃吴明贵啊。那么，但是他因为以起戏子出身，他跟在基隆的这个天道盟的这个太阳会呢，以前都不和，常常打来打去，后来互相开枪杀来杀去的啊。后来同心会跟太阳会把自己的地盘从基隆跟戏子也撒到全国各地去，但我不知道到底有没有卷进去花莲这个事。但是人家点名了天道盟同心会啊，现在花莲地检署已经在侦办了这个案子。虽然两位当事人的议员说他们没有被软禁，但是我说过了，不是空穴来风，因为台湾以前就发生过这样的事情。现在既然连议长都说有这个事情，对不对？都听过有这个事情，一定要办到底。到底有没有这个事情？而背后的那个黑帮操控的势力到底是谁指使的？一定要查到水落石出。好，那怎样讲吼？以定为选举，当然是有各方势力吼。那看可不可以拉到，如果差一两票的话，我可以把谁再拉过来的话，那我也选举的是温达达吼。议长宝座跟你只是一个阳春议员，绝对是不一样的。那维志哥，我请教哈，刚瑞德哥帮我们整个非常完整的论述哈，我补充一下，国民党在花莲县议会他其实有十八席，但是有两个他也是国民党，只是说他就是应该类似什么报准那一种了哈，反正归来共吼，他们其实应该是有二十席的额度，所以二十席的话是不是就过半了？是啊，啊，结果因为因没团结嘛哈，吴东升国民党籍的张俊本来也是国民党籍，只是一起用懂嘛哈，所以你看哈，啊两就国民党另那席二十席是要去分，当然就有困难啦哈，你要单独过半是有困难的哈。那所以你看哈，其中一个当事人哈，这个他叫周俊佑议员呐哈，那因为传出来是他在被押走之前一个卡点为求救，哇出代志啊，我觉得我不妙了，可能有一阵子不能跟你联络，因为有人要把我带走。他打给谁呢？他打给也是县议员林政府，林政府他是他的表哥，然后曾经也当过警察，打给他说哇出代志啊，有人要把我押走。那后来呢他自己不好说不好，没在公我求情策，所以呢他说啊，我这个如果有太多说法我就不说了啦。后来呢他也澄清说他是说啊，选举前很多人找啊哪边我到底要挺谁，挺了谁就得罪另外一边嘛，所以我是开车带老婆小孩去走走离开纷扰。可是呢张俊帮他讲啦啊，你们国民党应该要学这个赖清德模式，不要向黑道妥协。当初选举完我们就知道本来我们只知道这个人嘛，他又加了一个李正文说这两个议员都被带走了，连手机都被控制。手机被控制当然就是我断绝你外界的联系嘛，你谁要来拉票门都没有，因为你没有手机没有办法联系，对不对？但回头来看怪的是啊，这个周俊佑他不是国民党的吗？对吗？他是怎样第一轮要回给自己，他第一轮是投给自己哦，也就是说国民党提的这个人选他是没有遵照党意去投票的哦，这不是有一些奇怪的地方？这个不是猫腻啊，水很深啊，这个周议员他怎么敢说的，敢说他报告台湾的民主政治啊，咱在座也没代表哦，我拍摄说真多政治人物是满口仁义道德啊，干的是男盗女娼啊，这说得严哦。花莲有什么原住民外省的啊，还有本省就是客家人客家人跟河洛人啊，现在就是这个馆长啊，甲议长，讲起来有各自的这个好多势力范围。我们现在不要特别讲花莲县议会，一下党的乌道诶，表示这个议长啊，佫无够乌啦。哪只够有够乌？顶一边离阮中部某一个议长、副议长要选举时，爸爸坐伫遐，哥哥坐伫遐。我问你，我们现在以前哦是要投票是要亮票呢，对吧？啊，即摆用古早是技术性亮票。想一下吼，这个选举长、副议长绝对不是选去选举一天。加落去去瞧啦，选举前就瞧啊嘛，选举前议员都爱对讲，一口价吼，那不要特别讲某一个县市啦一口价就是五百万、六百万啦，议长甲副议长啦，如果关键的迄一两票，两三票，迄一票是一千万起跳，你看旁头看偌恐怖。因为安怎你知道？我请教你讲，五百六百是多久以前的行情？因为从我小时候跑朱安雄议长的时候，就是五百，今嘛通二零一八，我说这只对，嘛是五百六百。啊！因会去找你、那、哈、個，我讲你钱不是温水暖的哈，伊会去找像阮中部，我卖讲多的关系啊啦哈，伊会去找建商的人汇这个口罩的钱，就户头。为什么呢？因为建商哈的钱，金额较大笔，
伊无可能去借讲预售借我诶，阮咧口罩都无可能讲几千万你进出嘛，会讲掠着啊。啊，我你拄仔讲情形，关键票一定是一千万两千万。来，各位回顾一下邱创焕前这个国民党的大佬，伊有一个脸谱咧写讲，二二三十年前台湾新议会诶议员爱算啥监察委员，伊讲哦，当时平均一票花三千万。一票咧三千万，嗯，啊，民进党靠加持啊，伊人都啊，党外已经是讲，哎，无人管管咧吼，邀请掉，所以邀请是无开支的。你是看嘛，伊家讲的哦，连补些，过来，伊讲较好呀，提较济，啊，较散的吼，平均提五百，所以你这行情是顶边二零一八，吼，我印象中嘛是五六百万，但是你想看嘛，议员甲议长，这你若无够乌的，后边拍要困难，你的啥，你若无够乌，你就爱叫啥，你若像古早正太子一款的，嘿，唔免甲你讲。我要叫你选我，你就选我。有才调你莫甲我选，你也无甲我选，你甲试看卖咧。所以你想看吧，咱台湾的我咧手拢无吼。国民党嘛好，你讲这个张俊嘛是国民党过来。嗯。你国民党这个议长有乌底，有一款的买票情形。你知嘛？因这个这个议员，莫讲乱进啦吼，讲到白拢讲好啊啦。嗯。倒伫中南部以前无发生过，你甲讲。啊，只讲白啦，中华南投分林甲下港这倒去管区无发生过。算不是讲算计前四天，算计调一天暗时就来甲你压人啊啦，咱来去佚佗啦，啊手机啊卖炸，你若算佫无智慧型手机，一直到智慧型手机，咱来去佚佗，你要食啥？暗号就对啦。佚佗啊，倒来游山，当然无落出国，游山玩水，厝内人佫知你是咩所在，但是你嘛袂使讲话。甲算计工才来做啊，当票倒。你要讲较白嘞，你要咩咩吼，甲你拉拉嘞，闺蜜吼 ，Happy Together， 拢无要紧，在你叫吼，你要。俄罗斯的要金丝猫的，在你叫你若身体会使，拢甲你交代。哦、啊，你若要爱啥要吃。原来你讲佚佗是安尼哦。啊，佚佗就是，无你啦，无大家，大家每日饭台你创啥？所以吼，台湾的选举到即摆，拢唔改变。朱立伦当主席，也是民进党正嘛好。你要检查到恁的从政人员，哪个是安尼？我咧讲满口仁义道德，干的是难道理想？我没有讲错啊。恁这个议长副议长是啥物底？是啥物安底？这种选举到即摆，就是无够乌。无够乌，才叫乌队去压人。我讲啦，这边啊，咱的民进党政府，你甲抄出来，那知讲后边什么人吼，我甲各位报告，中间选民还是归位啦。嗯，因为今麦咧办啊啦吼，那我让这个禁言来做个回应啦吼，因为其实之前比方像王宏威啊或者什么，你们都觉得啊，好像一副贴一个标签给民进党啊，民进党就好像撕不掉的样子。可是现在吼，公欧阿西安娜张俊就讲啦啊，你们。国民党怎么不学学赖清德模式，不要向黑道来妥协？当然，你说是不是黑道？大家互相指责嘛。其实花莲这件事情哦，讲真的，蛮让大家看笑话的。就是说，我们知道花莲实际上现在会有这个情况是，不要讲两家啦，派系之间彼此不和嘛。那正好这些派系的人士呢，要么就是现在是国民党籍，要么就是过去是国民党籍的，所以让大家对不对？有机会讨论说这个是不是国民党党龄现在是负两个月啦？那对，有人是负两个月。那你说这一件事情，其实我觉得也回归很单纯，就是县长是县民选出来的，那议长他是透过 当上议员，然后议员互选，然后当上议长的。那本于职责，你县长本来就应该要到议会去备询，更何况是跟预算有关的审议。但是议长是不是有需要直接哇登报这样大肆修理？啊，我已经被修理那么久了，我当然是趁机修理回来啊！没错，这个是有背景的嘛。你看最近刚刚好，今天张俊议长，讲真，我们跟他也认识，其实议长对大家人是非常好的。嗯，那议长也被爆啊，说什么哦，那个什么山坡地等等。我们知道山坡地这种认定哦，这个是地方政府的权责。那所以讲实话，就是让大家知道说，这个其实就是两方在互相攻击嘛。你攻在叫你背哦啊，因为反正就是县府的权责，县府说你违法，你什么山坡地哈，超限使用你就超限使用，对不对？站在我自己是年轻人的角度讲，真的议长我们也认识啊，对不对？我必须要讲实话。跟萧敬言同台都会想称赞萧敬言，怎么办？对啊，都讲实话嘞。对就是对，错就是错嘛。我必须还是要讲，国民党像你这样子，国民党永远都是对，然后民进党永远都不对，也没有。但是这件事情，我觉得很回归、很单纯的，就是我觉得徐县长，甚至包含傅昆萁委员，然后包含这个议长，我觉得大家都要去思考，你们是民选出来的，你们这样子下去，未来对于无论是你们自己就好，你们想你们自己，或者是好一点，你想高一点，对不对？为了国民党，未来如果想要再继续在花莲
继续执政的话，这个会是好事吗？这不是让别人有见缝插针的机会吗？我觉得哈，其实这一个东西哈，我觉得县长很容易解决，因为他虽然说哈，徐正辉这边就搬出什么地治法什么法哈，他说啊，我们又不一定要去，可是你就去啊。你觉得地震相关的经费重建不重要吗？你觉得台风的灾后复建的工作不重要吗？你就去，就是说，按照你的县政府的思维，而不是说啊那个斗争的思维，因为是张俊，所以我死都不进去，我就怎么样，这样不就解套了吗？因为就我们所了解，徐县长本人跟议长自己的关系其实是不差的，现在只是关于身边的人能不能够把彼此的心结给放下，需要沟通而已。那于绍老师先来回应。一样是议长的争议。我们看看呢，当台南议长选出来，发生呢所谓的一些呢问题的时候，社会大众包含国民党是什么带风向的？哦，黑道自限啊，88枪啊，光电啊，卢沙米啊，讲得洋洋沸沸。但是呢，这些都是议题攻防，我们只看民将怎么处理嘛。赖清德是不是在面对群众的时候直接讲起丢看看，这是第一个嘛。第二部分是呢，请问呢，涉及争议的议长跟副议长是被停权的，是不是赖清德呢基本上在中常会呢针对所谓黑道议长争议啊等等学的问题都给个说法嘛。啊，这是民进党处理的方式。那我就接了静言刚才所说的话，最近带黑道风向的都是国民党啊。请问呢，带风向之后呢，事后不理，但民进党有没有都有回应？始作俑者最早是王文辉嘛，说吴怡农是黑道小弟，吴怡农有没有出来说明？民进党有没有出来说明？民进党有没有排黑条款？基本上这是负责的动作嘛。还有刚才说的议长，还包含陈中彦的争议，国民党讲了一大堆，王文辉讲了一大堆，徐小新讲了一大堆。徐小新就不是像萧敬言这样的人嘛，事后不理，好像基本上没有跟自己都无关，一样是议长的争议。是啦，朱立伦是不是也告诉大家说，我们也应该要开个什么中常委啊、中评委啦、啊、用党纪来处分做规范，给社会大众一个说法？没有，这件事情当初怎么批评民进党的议长的争议啊，基本上也涉及黑道啊。国民党现在一副好像只有萧敬言一个人在说话而已，其他人跑去哪里去了？所以我说了，当然蓝绿在做议题攻防的时候基本动作，我会说你怎么样。可是呢，社会大众看的是什么？你要不要给大家一个说法、跟解释、跟具体的动作嘛？这第一个。第二是敬言讲得非常好，你也都知道，这叫新仇加旧恨。旧恨在哪里？旧恨就在于啊，你说他们基本上私下沟通管道了，对。这是敬言委婉的说法啊，见面都认识的、啊，但是啊，刀刀见骨啊，这叫旧恨。过去在花莲地区啊，张议长啊，跟啊这个傅昆萁跟徐县长之间的关系，问一下在地人都很清楚啦。新仇是什么？哎啊，为什么周通锦可以？啊，为什么呢？许修睿可以？朱立伦的标准基本上啊，是有什么个人恩怨决定嘛？我身边现在操盘的大将叫做呢前县长傅昆萁，那是什么？傅昆萁来决定呢、啊、国民党的道德标准哦。啊，否则你们解释说有黑道背景的人没问题，他继续选他的议长。哎，对张俊的做法是什么？首先不让他选议员呢，这叫釜底抽薪哎。既然议员的身份都没有了，那可能你就不能选议长嘛，先赌你议员选不上嘛。结果呢，议员选上之后，哎，我们知道啊。过去议会之间的争论很多啦，通常是蓝绿之间攻防啦。各位还记得赖清德当市长的时候，李全教这样的议长嘛？那是蓝绿之间，或是这个恩怨呢？基本上是呢，好，不是的，祸起萧墙。国民党现在问题都是祸起萧墙，面对自己祸起萧墙问题啊，你说民进党那个也是啦，啊，地方派系恩怨，民进党做处理啦。但是啊，国民党呢，道德魔人呢，王宏威呢，徐小新呢，朱立伦呢？朱立伦这时候不要告诉大家说。跟侯友一样哦，这样呵呵来出力哈，或是啊弯呵呵来观力，有没有这代戏啊？你们也有考纪会吧？考纪会面对这样违法乱纪的事情，严重影响到了国民党形象，国民党不能只有一个萧敬言啊。好，因为国民党要处理的事情，今天有一个最新消息是萧景田他在这个选举前说是帮林姓儿买票的这个事情，士林地检署呢是侦结起诉了有11个人哈，那没有林姓儿，但是有萧景田。那当然他们握有的证据包括萧景田拿出相机橡皮筋捆了
好，安呢吉他林信儿的文宣，然后呢旁边还有一个牛皮纸袋的信封，里面哈装有10000块等等哈。那因为呢前后的这些相关人等哈，有人是直接就认罪了哈，把钱就吐出来了哈。所以后来我们看到最新的进度是侦结起诉11个人。那当事人林信儿他说什么呢？他就说啊，我是证人哦，那我也不是萧景田的干女儿哦。那后来呢今天的最新回应是说啊，反正就进入司法程序了，我们就尊重司法哈。那跟律师有一些相关的准备，但奇怪哈，委员好像没有看到国民党的这个党中央或是什么哈。那包括像是宇韶老师会点到的啊，王宏威啊、徐巧芯啊，道德魔人，对别人都道德魔人，好，然后对自己党就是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当作没看到最好，怎么差别这么大？对啊，所以我刚刚在说这个跟靖妍同台的时候，都会想要称赞靖妍，就是这样啊。我觉得这张萧靖妍，您现在应该要把握你现在的身份，国民党的发言人，好好的树立民主。我有插句话，会不会进考纪会的不是张俊这些人，而是萧靖妍？或许萧强，或许萧强，你会害他被开除了，也是有可能啊。可是确实啊，你看，如果你要展现魄力的话，今天出了这样子的起诉，那。党中央到底要做什么样的动作？其实今天就是最好的时间点。可是到目前为止，你完全没有看到朱立伦朱主席有任何的表示。虽然这个案子啊，其实我们也之前讨论过很多次了，我们会觉得这个案子其实很匪夷所思啊。因为以萧景田这么大咖，林信儿是一个台北市距离这么远的地方的议员，然后他的行情啦，大家那时候在讨论说，算立定哈，算已完，这个行情车马费怎么好像跟我们知道的都市传说都不太一样？但现在看起来，这个起诉书完全把这个证据是掌握得很清楚，所以应该事实已经可以至少要能够拿出来，党要表示一个态度了。可是是不是因为他是中常委呢？但是这个中常委也翻过墙了，如果你不翻墙，我们可能还不知道是有这样的状况。但对照起来，其实民进党处理的节奏就非常的明快嘛。我们在台南市议长的这一局确实有争端，有争端了之后，主席立刻出来，是在我们的中执会上面做出了态度，做出了表示。那同时我们在民进党的公职人员提名条例当中也再次的加严，我们现在已经加严到过去是要判决确定哦，才不能当候选人。现在是只要被起诉，也就是像今天这样的案例被起诉，你就没有办法成为本党提名的候选人了。更不要说，如果你之前有这个减速流氓条例等等的，我过去有10年的条款，就说啊，你如果过了10年，那你就可以了。但现在也都没有了，所以我就觉得这是国民党和民进党之间重大的差别。靖妍可以带回去参考看看。好，常客气了，下次发言的时候看可不可以针对这一块来做一些回应了。那我最近大家一定会问，而且呢老婆很弱就会去买蛋，那造成呢蛋就更缺了。可是呢是谁在推波助澜？我们来看。我没见你说卡我自己是记者出身嘛，记者也有丐帮记者，我没有看到没见你说什么叫丐帮记者。